200克面粉，2克酵母，4克白糖，110克牛奶和成面团，揉适量的黑芝麻粉，100克面粉，1克酵母，2克白糖，55克菠菜汁儿。和成面团都揉光滑，装进塑料袋里醒发一会儿。醒好的面揉匀排气儿，分成5份，剂子揉圆，放入一次性纸杯里再次发酵。绿色分成大中小3个剂子，搓成长条，各分成6份，搓成水滴状，然后摁扁，纸杯的边搅下去一块，磨水，外边沾上一层大叶，再沾第二层、第三层。红曲粉加面粉搅拌均匀，蘸水蘸红曲粉，涂，大火蒸10分钟。出锅了。